你有病啊！拿个手机直播，对着镜头保守秘制。哎呦，你不嫌丢人呐？我都嫌丢人哦。我一没偷二没抢，我做我自己喜欢的事情，怎么就丢人了？你有什么资格说这种话？这么多年，你什么时候真正关心过我？你除了数落我，你还会干什么？我最后一次警告你啊，以后家里不能再出现这些东西，否则我通通给你扔。我最后再说一次，你不要再管我的事情，我的事跟你没关系。谢谢王美丽小姐姐送的游艇。老板，您这年纪直播的很少见呐。哎呀，我算什么？我女儿啊，200多万粉丝。我以前呢也反对我女儿当主播，我就是想要了解她的生活。我发现直播蛮有意思的。要不我帮你一起直播吧？好啊，说不定还能见到我闺女啊。